迎来出道七周年纪念，而他们刚好到纽约开唱，其中激素就晒出多张美照，并在文中写下能与纽约粉丝一起度过七周年真的很开心。另外他还第一次表演他的新曲 All Eyes On Me， 表示这是给粉丝们的小惊喜，让粉丝们都超开心。而照片中激素其中一套服装，只见他穿着银色绕颈露背洋装，紧身的设计展现出他姣好的身材，而拍照时强光照射让他黑色的 bra 阴影透出，火辣程度爆表，粉丝一看纷纷激动直呼太美太性感了，我的视线都在你身上， All Eyes On 激素。